洗衣机能洗不能甩干，你们家都用洗衣机吗？只需要一把钳子就能搞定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想省点钱就看过来。这个问题99%的师傅他打死都不会告诉你。先点赞收藏起来，免得你要的时候又找不到了。都2024了，这个小问题你们还要找专业师傅上门维修吗？关键的一招放在视频最后，不妨你们跟我学一下。走，我们看一下。插电开机，然后按脱水模式，看脱水模式，让这个水位传感器感知水已经排完，然后开始启动脱水程序。然后这是一台插口 B75 的长虹洗衣机，然后我们稍等一会儿，看桶里边是什么反应。现在已经听到排水电机已经工作了啊，我们稍等一会儿看一下是什么反应。来，我们注意观察一下内桶里面，你看涡轮在转，这个外桶一点都不转啊，说明电机是好的，排水电机也是好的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拆下来，把后盖拆下来看一下，这一个钳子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拆开后盖来看一下，就是这里，注意看了啊，就是这个地方，排水的电机旁边这个铁片，看见没有？只要往右边轻轻给它掰一下，就能搞定，你们信不信？所以说这个问题实在太简单了。我们拿来钳子，你看，使劲往右边啊，一定是右边，不要从左边啊，右边给它用力的掰一下，来掰一下，再掰一下，差不多了，应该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让这个脊爪和那个齿轮完全分离，带动内桶旋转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我们看下结果啊，看，来开机，然后按一下脱水程序，脱水启动，然后注意观察里边内桶里边，看是不是还是涡轮在转，然后内桶不转啊。我们注意观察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啊。看内桶已经开始旋转，这就是正常的脱水啊，那个内桶在旋转了，而且非常的好。如果说你们家的洗衣机坏了，出现这样的问题，人家修你愿意给多少钱？然后如果说我们修，多少钱来维修呢？评论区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。Nice。